大家好，今天带你深入了解 B-1B 轰炸机的引擎维修过程。B-1B 轰炸机被称为天空的野兽，它最大的特点就是超音速性能和高载弹量。为了支撑这样强大的飞行性能， B-1B 配备了4具巨大的涡轮风扇引擎，每一具引擎都能产生超过34000磅的推力。在任何作战或长程飞行任务中，引擎都是最关键、最脆弱，也是最需要仔细保养的部分。这支影片中，我们可以清楚看到维修人员如何仔细检查每个细节，从外观检查到内部零件检查，每一个螺丝、每一道接缝、每一条管线都不能有任何瑕疵或损伤。维修团队会先用肉眼检查表面是否有裂痕，再利用专用的检测仪器检测内部是否有金属疲劳或者异常振动痕迹。这些检测非常重要，因为任何小问题都可能导致飞行时的重大事故。引擎拆卸后，技师会一部分的清洁维修，甚至更换零件。每一项作业都需要多次交叉检查和记录，以确保符合美国空军的最高安全标准。在影片里，我们可以看到技师非常专注，即使是一根小小的螺栓，他们也要小心翼翼地处理，因为这代表着对飞行员生命的责任。经过这样严谨的步骤，引擎才会被允许重新安装到机体上。接着会进行地面测试，包括引擎启动测试推力以及检查所有感测器数据。一切正常后，飞机才能再次执行任务。这样的维修不只是为了确保性能，更是保护每一位飞行员能安全返航的关键。我们常常只看到战机飞上天空的英姿，却忽略了这些在幕后默默付出的技师，他们才是真正守护天空安全的重要英雄。如果你对军事航空或后勤维修有兴趣，这部影片一定要完整看完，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更多精彩的军事解析内容。我们下次再见。